帐中名门满座，却没有人肯走出去。他们笑我官威，也笑我的刀只配站在门外。那杯酒我没有喝，不是因为狂，而是我知道，真正冷下去的从来不是酒，是人的胆。华雄倒下时，我没有成名，我只是让天下第一次明白，义字之前，关某从不问门第。九州棋局，落子无悔。